韩国官方表示，韩国外长柳明恒已经辞职。柳明恒被指控开后门，让他的女儿在韩国外交通商部特聘的中级官员中成为唯一合格者。韩国官方说，韩国总统李明博星期六接受了柳明恒的辞职申请。柳明恒星期五做出公开道歉，他表示韩国外交通商部决定聘请他35岁的女儿担任自由贸易协定贸易专职职务，此举给人以不当行为的印象。他说，事件引发公众不满之后，他的女儿已经放弃了应聘，不过他拒绝承认女儿受到特殊照顾。韩国总统李明博下令对外交部这个招聘过程进行调查。